哎呀，你都到北盘江来了，让我怎么会？各位大哥，不得了啊！就在前几天，咱们北盘江来了个大师，说以调剂统治咱们的北盘江。你挑剔我呢，身为北盘江的第一战将，这忍不了一点。咱们下去看看，究竟是个怎么回事。哎呀，我看是谁要统治北盘江？这不乐哥吗？哎，兄弟们，到我们贵州这边来怎么样？啊，这个风景是真好啊，山水也美啊。对。啊，就是鱼不好钓，烦死了。哎呀，你开玩笑，我们北盘江研究了3年，我到现在都还没解锁明白啊。但是话又说回来，作为一个合格的钓鱼人，不一定要钓到鱼，对，至少我们要保证我们祖国的江河不要被垃圾侵犯嘛。是不是？现在我们贵州这个雨季比较多，上游冲下了很多垃圾过来，所以呢，咱们还是刚好人多。对对，刚好人多，干点正事。好吧，这个是你的强项。好，那这一次我们将不再低调了吧？对，将不再低调。不再低调。由长乐兄弟还有北盘江的众多博主，再加上我们的力量，咱们一起把北盘江清理干净。出发！巨物抄网，今天呢，咱们只抄垃圾，不抄鱼，有没有信心，根哥？必须啊！这一片啊，全都是这个白色垃圾，我们必须给它弄干净。咱们这个已经各就各位了，必须把前面这一片给它干了。来，再给你2个，你那边5个，有啊，这个交给你。还有那个绳子有吗？绳子你不用管，你扎带扎好了，全部交给我们就行了。天上下起了刀子，然后呢，北盘江随便找一个山洞都能避得上啊。北盘江搞完为止。对，北盘江搞完为止啊，不搞完绝不罢休。对，不搞完绝不罢休。乐哥，你不要给我抢完了，不要抢完了啊！哎。辛苦了，乐哥，辛苦了。来，小麦，你辛苦了。来，后面还有一个。富哥辛苦。对。接住，郑哥。来，发挥。你5个，谢谢你们。来，根哥，2217810斤。袋子先全部穿起来，给它拴在这个河的岸边上，到时候再统一给它带出去啊！不能让它跑掉了。对，拦着，不能让它跑掉了。这船
看我们已经背得满满一大袋，我们也是在拖着啊。看我身后这一长串垃圾，你们以后少扔点垃圾啊，各位大哥。哎，算了，不是你们扔的啊，在哪里都不能扔。来啊，咱们的马马牙干老板呢也是来了啊。我们呢今天就先把垃圾全部给它固定在这边，明天呢咱们再接着干啊。咱们现在就先回去吃饭。一杯120毫升。来，乐哥，放倒我。哎呀，在贵州，我跟你说，就这，来，你先把它拿着。哎呀，酒桌上好谈嘛。这必须放倒，一人一杯啊。先一人一杯。我是有120毫。对。来，大哥，你的酒量那么大，你怕什么嘛？在我们贵州，这酒量。不。啊？没有，没酒量，我有酒量。我是那个身上打湿。